我们地球村原先是火焰山，现在是避暑之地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翔。今天我们给地球村送几台空调哈，然后师傅们也马上就到了，我们就出去接他们一下哈。好，我们这个师傅到了哈，就在这里。师傅是送空调啊？走啊走啊，在这里前面这个路口进去，跟我来吧。停到这边。师傅辛苦了哈，辛苦了。这里的全部都是吗？哦，一共5台是吧？这个挂机一个立式机。来，师傅们到了哈，空调也到了，我们进去里面叫一下温总、百合他们。温总，百合，小杨，空调们都到了哈。真给力，昨天一说你看今天就到了，那必须要给力，是不是？我说了马上安排就马上安排哈。真的太感谢我们小强了。没事，辛苦师傅们了，是吧？太感谢了，小强。没事，我们就先拿起来。又让你破费了。没事，先凉快一下再说吧，是吧？谢谢啊，没事，行吧，那我们就动手。好，好 ，OK。你的手托起了生命，你用爱心和心就是一座城。我期待最好的黎明，我祈祷看到身边每一个笑容。我相信这世界总会更好的，也相信心存感恩的每个人留下来。师傅，这里一共是5个房间哈，5个房间你就是每个房间你就放1台，然后这里还有一个客厅嘛，客厅你就放那个立式的，可以吧？啊，等下你就反正就你们就辛苦一下了啊，没事，谢谢，一定是吧？谢谢，好。在心里手牵手，我们不怕跨越风雨中。谢谢你的坚守，扛起明天每一个等候。在心里手牵手，我们不怕为自己加油，感动点亮夜空。有你有我有梦就无头。你们给我们送了凉爽，等一下装好之后体验一下，是吧？马上就可以凉快了。现在这里是有点热，不是一般的热，我真的。你这个话不是在这里热的，是刚才我们干活搞的，这个不一样。我知道干活也热，在里面也是真的热，里面还好一点，是吧？可能里面这些嘛晒不到太阳，太闷了，真的是太闷了，就是有点闷热。哎，老弟，来，我们小强哥，坐，我们小老弟，坐，这是我们强哥送的凉爽，以后再也不用冒汗，不用冒汗。现在就是底了，还得把电动起来。是电，插2根线抽上去就可以了嘛，是吧？你看之前我们老弟，因为我们没计划搞那个空调了，我老弟现在没放。没事啊，这电线不是我老弟搞的，这个空调还不是师傅现在装，这个线还不是小老弟现在搞，是不是辛苦小老弟嘛？这个小问题是吧？辛苦我们老弟了，是我们老弟这块装放的有点多，就是来得很及时，来得及时，是你来得及时，是吧？他就不来也要来，知道吧？我现在吃饭都是在提神，是，来就辛苦你了，把这个线搞定。不行，应该真的是，大家都是为了地球村的建设，是，只会越来越好。感谢我们小强，为我们小强点点关注，点点赞，谢谢。我相信这世界总会更好的，也相信心存感恩的每个人
对，就是这种感觉，真凉快。好，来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个空调都已经安装到位，都安装好了。现在我带大家来参观一下，就是地球村这边。现在我们看到的这里就是大郎他们的房间哈，然后这个房间这个空调也是安装到位的。看一下这个房间哈，这个房间应该是他们的儿童房，然后这里的空调也是安装好了。我们再看一下大厅的，大厅这里这个立式的空调也是安装好了哈。辛苦师傅们了。来到地球村哈，这里真的是很热闹。这个气氛是杠杠的，很好的。杠杠的，是累不累？不累，干点小活是吧？别等下过两天回去的时候，你说腰酸背痛啊。哪有这么脆弱？我们要感谢小香，给我们地球村送凉爽啊！大哥，真的，我们感谢小香。没事，不用谢，不用谢。小香辛苦了，没事，辛苦了，都是兄弟，是吧？我们地球村原先是火焰山，现在是避暑之地了，每个房间都是凉快。是的，真的是，真的是。以后再也不怕太阳晒了啊！是，就怕空调装起来，你们都不愿意干活了，都在房间里边了。到时候就要怪小霞，怪小霞。对，小霞，我会小霞，你搞得这么凉快，我们不想干活。不是，我会多过来住2个晚上。哎，这个欢迎啊，这个欢迎啊。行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哈，我们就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在心里手牵手。